在播放影片的时候，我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音效，在遥控器的左上方有个音效键，点入虚拟等化器会出现，我可以选择上下选择我喜欢的音效。当我选到电影模式时，环绕 3D 它会自动开启。选择好之后，按返回键继续观赏影片。